怎么个事呢？线太丑了啊，挡一下。就是如标题所见，这个减肥它是刻不容缓的。咱们不想下个月去海边做猪腰，所以说从今天开始就是会在小地瓜上面打卡我要是哪天不发呢，可能真的是我在忙。哎呀，我的鸡蛋扑了！我认真减肥第一天，从这个播开始啊，真的是不太吉利啊。反正就是我每天来打卡一下我的饮食和我的运动。我尽量多运动，但是比如说我今天下午都还上班，就是我早上起来运动了，第一天，不错吧？注意看，等一下去个健身房，就这么个事儿啊。就如果今天忙呢，我可能就发一下图文；如果我不忙呢，咱就做一支那个小视频啊。希望大家监督我，多贼好走。早餐，不好意思啊，买这个的时候还没想通，要那个狠心减肥啊，最后吃一天啊，就半个。说的是黄天鹅那个可以生吃的蛋啊，吃完健身去了，再见。广州这个天，吸吧。30分钟了，下午还上班溜了。我们都在用力的活着。圆头圆脑圆。美女，上网就是为了等你。我们都在用力的活着。到家了。今天的午饭是去星巴克买的这个牛肉鲜蔬卷。哎呀，看下吧。这种短视频还吃播吗？白玉菇、牛肉、彩椒、生菜，这个我下午带到飞机上去吃，然后我再洗半盒小番茄。今天就简单到这里了，大家喜欢这种视频吗？可能以后我也不会认真制作，因为今天是第一天，我刚刚在椭圆仪上剪了有个20分钟呢。就这样了，再见。